欢迎打开肉币频道，今天的主角是《超人特工队2》The Incredibles 2。暌违14年的续集，一样由第一集的导演 Brad Bird 执导。他其他导演的作品有《料理鼠王》《不可能的任务》《鬼影行动》，还有在一级玩家中有出现的《铁巨人》。这是一部让人期待已久的动画电影续集。真的很久，有继续延伸上一集出来的议题，还有故事，也有第一集电影中所有的经典元素回归，相当讨人喜爱的这一家人。动作场面精彩的超能力，同时还有与社会议题的互动。超人特工队在当时是皮克斯第一部以人类为主角的动画电影，据说在当时的 3D 动画技术上面是相当大的挑战。故事设定在第一集的结尾之后，从超能先生一家人携手对抗采矿大师开始，这蛮特别的，很少电影的续集会紧接着上一集的结尾来开头，因为这非常考验观众对上一集的印象，需要观众依靠着上一集的故事讲到哪里继续下去，而非重新起一个头。在进电影院之前重温了第一集一遍，如果你跟我一样，那你会看得出来，在《超人特工队2》里面感觉到他们想要表现之前动画技术做不到的一些事情，像是两部电影中都有出现海水啊，或者是有人落水的画面，你真的会比较的出来。这14年真的还蛮久的。上一集谈到的是爸爸的中年危机以及超能力者的自我认同，这一集在小倩的身上一样有面对自己超能力的认同问题。不一样的就是主线剧情变成了妈妈外出工作所造成的混乱，以及隐藏在背后的阴谋。因为我蛮晚才看这部电影的，所以我在进电影院之前看到已经有蛮多的人在网络上面讨论这部电影在政治正确上面所下的苦心，让人感到不舒服。我看完之后可以说不但没有这样子的感觉，反而觉得导演在这部电影当中是对女权提升，以及近年来在电影中以女性当主角这部潮流的另外一种思考。看起来像是政治正确的剧情设定，但其实这部电影有提出正反两面的意见去让人思考。我们看到因为弹力女超人外出工作去打击犯罪，而在家顾小孩的超能先生体验到顾家这件事情一点都不轻松，而弹力女超人那边看似顺利的进行，但不免你会看到他有些空虚。你会发现导演并不认为让爸爸去做妈妈的事情，让妈妈去做爸爸的事情就是所谓的正确平衡，而反而是用了这部电影的主题家人去回答这件事情。不管是男性还是女性，应该像是这一家人一样团结分工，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能力，一起分担责任，一起挑战困难。这也是我觉得第一集或者是第二集当中很重要的一个讯息，家人是你的第一个团队，就像所有的团队一样，彼此要互相帮助，追求这个团队的胜利。喜欢第一集的观众，怀念这一家人的观众，应该都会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非常的开心。有许多第一集的经典桥段都有后续的延伸和发展，小杰的超能力在这一集大家才终于发现到，而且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多种。每一次小杰拿出我们不知道的超能力时，都是整个电影会一起惊呼的那个状态。他和海报上面的那只小浣熊可能会是今年我看过目前最好看的一场打斗戏。青春期的姐姐小倩则面对学校里面喜欢的男生继续发展她的叛逆期。我觉得看到这边应该是有一些东西文化隔阂的，我们应该没有认识任何一个爸爸会帮助自己的女儿去追男朋友的吧。弟弟小飞的戏份比较少，就是负责捣蛋跟兴奋。在上一集的最后，他终于得到爸妈的同意，可以在运动场上比赛，展现自己的强项。而在这一集，他则要在数学还有青菜上面做奋战。这方面我个人是蛮有同感的。上一集超级让人有印象的伊夫人，这一集也是有让人非常惊喜的表现。 But 这一集在剧本上面缺乏完整性的问题，使得伊夫人这一段看起来很像硬加进去的，就是可以不需要有的那一段支线剧情，完全只是让伊夫人这个人气角色可以登场而已。而前面我说到的小杰跟浣熊的打斗也是有同样的问题， But 真正的问题在结尾，当故事发展到翻转过来之后，要开始进入高潮的那段戏，有一种反正主角就是会先陷入弱势然后拯救世界，结局一定是这样的，不管过程的细节了。
甚至有一个地方是三个小孩做了一个决定，让我觉得那也太不合理了吧。然后整个故事的结局显得有点没有重点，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的英雄日常，像是一部普通动作片的结局，比较看不到家庭成员之间的情感或者是自我的突破，反而是新角色神力女超人的那个小粉丝空洞，她的表现还让我比较印象深刻。不过这部电影大部分的时间我是很满意的，也是蛮开心的，充满了不只是打击犯罪的一家人日常生活会遇到的问题，只是上一集的故事很完整的在讲一件事情，就是超人也是凡人，也会有每个男人遇到的问题，所有的支线都是在帮助讲这件事。但是超人特工队二则好像没有那么集中的在讲一个故事，多了一些不是那么必要但是又很精彩的桥段。讲一句不好听的，看完这部电影之后我真的有一个感觉，就是当年的皮克斯是不会再回来了。不知道你同不同意我的说法，我看大部分的人好像还是蛮喜欢这部超人特工队续集的。这是一部有亲情有动作有我们想念的经典角色的动画电影，特别推荐爱跟家人吵架但是又感情很好的你去欣赏这部电影。超人特工队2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骗了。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